你说我这张卡里面，他就只要20万，够不够啊？我估计我爸不会要。也不能这么说，咱们现在就是要想办法让老爸拿着。买车这么大个事，咱俩都得出分点。是，老婆说的对。嗯，关键是啊，我太了解我爸了，他是不会收的。赶紧走吧，要不提出来加半天呢。一箱顶两箱了都，我还以为轻轻的了，这么多水是要干嘛呀？哎呦，人家师傅都要喝这个凉水，憋气。这是给工人喝的，拉一些放在这上方便。明天有好多工人来干活啊，十几个哈，不止哦。而且还要吃啊，吃也在咱们这儿，住也在咱们这儿。有电焊的，有外墙的，有砌砖的。这回真的是一个大。要不然你不觉得咱进度好慢吗？宝贝，你准备好提车晕车了没有啊？拿这个给你，啥呢？银行卡里面刚好20万。刚好20万。哦。哎，当时我说这……哎，你听我说，就说这钱虽然不多，但是你看咱们家难得有买辆新车。哎，那咱们家里这谁的钱啊？你怎么样啊？不那么清楚干嘛？但是我们两个人的一点收益啊。就不想让人家觉得我们是啃老族，我们俩也得出一分力。本来是想这辆车当时答应了这个钱我出。那谁出都是一样，老妈说谁出都是一样。那我钱不多，你是嗨，你就钱少了，就是嫌钱。那你还有吗？有。没有，其实谁买都一样，没事。那我们就不多不少嘛。那行了行，那不行，20万就说了，做啥了？这辆车是咱们共同买的，这样感觉更有意思，是不是？啊，不是有意思，那咋了？是我们开起来心安理得，是不是？是，还不会觉得这辆车是我的，全部钱都是我掏的，就是。是啊，这样我们心里能踏实点。我们出20万，其实也无所谓，因为你又是挂在我名下，啊，是不是？然后我又没出一分钱，就总觉得开起来就呀，因为我们以后我们要靠你养老呢，是不是？是这句话没错。哎呦，咱们一家不分离我。不和你钱都是一样的，但是我们也是说就一份提议了，不能老说让你们两个人出钱，是生活上连买菜也都是你们花钱，是吗？嗯，好，我是这样觉得哦，你们心里面怎么舒服怎么来，其实无所谓，这钱谁出都一样，对不对？你们啥时候买钱了，需要钱你再说，也其实一样的。对不对？到时候包括我买钱，你们手上有钱，我会找你们要，其实一回事啊，对不对？反正往后这盖房子的用钱地方还多的，对不对？谁有钱，有钱出钱，没钱出力，是，对吧？可以呀，宝贝。你没看他努力刷鞋了吗？他是叫他出钱，他当没存在。妈，你不当初几钱啊你？喂。啊。我得多少钱呀？问出你咋办？你看你会做哪嘴？姐夫啊，我觉得不是笑嘛，不在聊他你怎么？啊，我乱乱。乱乱出乱哟！你是你出理财吧？你叫你出理财吧？你听都会啊！你不出理财嘛？那叫你他们出多少钱？那他的衣柜的话，我今天小娇娘。这小娇娘，这小娇娘，阿娘没办法。你敢了，我同意了。兄弟都兄弟啊！你敢姐？我爷爷就不逗他了，估计只会给我打嘴炮。我没钱了，问出理财吧？你问出哪嘴？我干什么？你要是今年会挂一点老板关系的话，我就拿去定了。我就上去。喊你喊姐们。喊姐，喊姐。咱们说笑归笑，但是老人家的钱是真的不能拿，对吧？是啊。那个人家给我，你们睡着了，我睡着了。你是不是吃西药吧？我吃咋办了？哦，吃啥了？都咸不咸？老怎样？你这真挺好的。你睡我老子。哦，是这个，你做好我。哎呀，老板。我客厅要动起来，我都没顶嘞，哪里开玩笑哎？我搞，开玩笑哎？开玩笑，还是你用脑筋。我没呢。你说今天我做大红，我不出来六万，你个这样没贴，你再给我大红，我不今天贴上挂那个吧？他都知道呢，把他的钱拿走，他晚上都睡不着。妈妈，你放我拿我钱哦。我都给你藏在钱包里面了，一分都没动啊。走吧，那咱们提车去。来不及了，太晚了，回来再洗好不好？不要这么勤快。我给你洗吧，你去换个衣服呗，可以吧？车要给我，车不是你开的，那你要坐呀。天天呢，这是一号给的，把台湾车，我叫你去了，你我坐一排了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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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洗碗了，不要不要。啊，小气。我坐一次好不好？不要。Later。哇，你来到该子哦。我来，我来。我不带家。你怎么讲了？我那车好。可以哦，下车去了。坐大车去了，知道比咱们家的大是吧？你今天怎么还穿了件破洞裤啊？我穿了破洞裤，看看到时候去能不能少收点咱们钱。
那一定是你想太多了，还是人家少收你一点钱？你见过买车子还能砍价的吗？见过，我这也是一种战术，明白不 ？Nice。中午随便过来吃碗面。这是干妈给我买的。看这个小富婆，臭显摆的。帮你吃，吃完还得出力。出什么力啊？出力刷卡，谢谢啊。爷爷。谢谢，那你来吃，太棒了，拿进去一点，应该看不见了，吃了。哎呀，果然小孩子都很爱显摆哦。那你买车要不要显摆一下？不要，我很低调。我来吃，可以。很好辣。好辣你。快点走吧，要不然等他过去要补觉大半天时间了。通知我们说还得开发票，先验车，验车完了然后交款，交款的开发票才能买保险，保险才能打临牌，都熟悉挺多的。你还是有经验哦。有经验，这都提了第三辆车了。我有十八车了。七八车、哦、你还是你比较土豪哦。全程77公里，预计1个小时，要上高速了，安全带系上。那叫我一定绑。你是肯定能绑，你不绑的话一刹车你就飞出去。我这么重遭殃的是我。你们等一下，把群里面那个验车流程，你们好好研究看看啊、哦。怎么验车？对，怎么验车？我都做好攻略了，看怎么验车啊、哦。难道去咱们还自己验？那就自己验啊。新车还需要验吗？肯定啊，要验啊。怕就是怕车在运输途中会有磕碰。那是啊。你学的倒挺认真的。你当场能够检查出来的好的，过过山就不认账。一会儿到路边记得提醒我，咱得买个放大镜。那倒没那么夸张。哎，我这些人都是睁眼瞎。到了，现在这儿了。